你先去忙吧。你来干嘛？你别误会啊，我今天不是来找你麻烦的。我妈都跟我说了，我想谢谢你。你也别误会，我帮是要帮你的妈妈，阿姨对我也很好，她人也很好，跟你无关，以后也别再联系了。我知道，我就是想不通，在我最困难的时候，愿意帮助我的人只有你，谢谢。哦，对了，我今天来还有一样东西给你。你给我们家的钱算我借你的。拿好，别再用这个来联系我，也别把这个当借口。我知道，我知道我对不起你。散落，你留下的香气不曾停歌，巷子里的模样是红着脸，堆叠了多少回味温柔的环节。如果说相爱的情节不书写错过，恍惚了年轻的我们该拥有的炽热。如果说学会不经意说不懂得，如果说还爱着后来呢？季节安静的更迭了冷清的街，冷风的夜该和过去告别，感伤晕染在心中还是不太坚决。还记得描绘的完美，有你也有我，为了对白承诺，除了遗憾的结果。还记得我们都想化解的困惑，还记得还爱着后来呢？如果说你也还爱我，请记得我们的每个片刻。曾经降临过，如果说还记得深爱过。